你早安呢、啊、你快吃蛋饼吧。这是你自己点的哦。好，吃吧。因为刚刚有放热蛋饼啊，你快吃啊，因为已经很晚了，我们要上课了哦。它也就吹吹啊，凉凉再吃啊。还是等电风扇来的时候吧。这里没有电风扇，不然你先喝牛奶，喝完牛奶它可能就凉了。或者是你唱首歌。唱两首歌。好啊，唱吧。你来唱。你唱，要自己唱它才会凉。要不要唱？给我挖鼻孔，好吧，不理你了。